印度海鲜市场惊现庖丁蟹鱼大师，看黄鳍金枪鱼如何被完美分解。各位观众朋友们好，今天要带大家开开眼界，见识一位来自印度科金海鲜市场的解鱼圣手。这位从业20余年的老师傅，凭借独特的无伤内脏分解法，在当地享有盛誉。据市场商户介绍，他每天要处理上百条各类海鱼，但对黄鳍金枪鱼这样的高档食材，依然保持着极高的专业标准。先来看看今天的主角，这条目测体长1.5米，重约35公斤的黄鳍金枪鱼 Funnus albicaris， 其显著特征是第二背鳍和臀鳍呈现明亮的柠檬黄色，这是区别于其他金枪鱼品种的重要标志。在印度当地海鲜市场，这种高档鱼类的批发价就达到每公斤2000卢比，约合人民币170元以上。这位师傅的刀法融合了传统与现代技法，形成了独特的4步分解法。先在胸鳍后侧15度角斜切，精准避开主要血管，沿腮盖后圆环切，完整保留珍贵的鱼头部位。采用脊椎引导法，将鱼身一分为2，全程保持内脏完整，确保鱼肉新鲜度。这种处理方式最大程度保留了鱼肉的商业价值。据海鲜专家介绍，完整的内脏可以延缓鱼肉腐败，特别适合需要长途运输的高档食材。在印度海鲜市场，这种专业分工体系已经延续数十年。我们的主角师傅现在带领着8人团队，形成了完整的海鲜处理产业链。初级学徒负责普通鱼类的去鳞、去内脏，资深徒弟处理三文鱼、石斑鱼等终端食材。师傅本人专攻蓝鳍金枪鱼、帝王蟹等顶级海鲜。今天处理的这批黄鳍金枪鱼，每条市场零售价约5万卢比，约合人民币4200元。师傅特别采用低温处理法，在分解前将鱼体温度控制在4摄氏度左右，这样可以最大程度保持鱼肉弹性。他特别提醒，金枪鱼的腹部肌肉 toro 部位要顺着肌理切割，才能保证最佳口感。从专业角度看，师傅的工作台设计也很有讲究，选用50年树龄的油木砧板，其抗菌性能极佳，特制不锈钢刀具组合，包含柳刃、出刃等专业刀型，配备恒温操作台，确保食材新鲜度。据业内人士透露，像这样的顶级海鲜处理师，月收入可达30万卢比，约合人民币2.5万元。下期节目，我们将深入日本筑地市场，探访金枪鱼拍卖背后的专业分解技艺，敬请期待。如果喜欢本期内容，请点赞关注支持我们。